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斌。控卫接球、起球、出手。总决赛第一场，德里克·怀特不断重复着相同动作，连进球后站在原地保持投篮姿势的后续动作都一模一样。4记3分，每一记都在勇士心头狠狠剜了一刀。勇士的心在滴血，嗜血的怀特却越来越疯狂。第4节5分41秒，杰伦·布朗甩锅给怀特，进攻时间所剩无几。怀特面对斯蒂芬·库里贴身紧逼，先做了一个投篮假动作。眼看骗犯规未果，怀特立刻调整，试探步后顶着库里防守，原地干拔3分出手。在此之前，怀特季后赛干拔3分8投，只有2中，命中率25%。例行赛，怀特这一数据也不容乐观，仅为19投5中，命中率26.3%。但即使是勉强超过25%的概率，还是在这一刻成为现实。怀特的高难度干拔3分命中，库里的脸上写满沮丧。怀特的这记3分帮塞尔提克从最多落后15分追平到103平，取胜概率一度低到 4.9% 的塞尔提克活了过来。他们在大通中心完成了惊天逆转，夺走了总决赛主场优势。整场比赛，怀特替补登场32分钟，11投6中，其中3分球8投5中，罚球4罚全中。他高效拿下21分3助攻，在场正负值正25分，全队最高。斯马特说，他从来不知道什么叫退缩，跟这样的战友在同一个战壕内战斗，感觉真好。NBA 身背正式合同的球员450号人，哪怕是很多边缘球员，高中时代也是相当的迈克尔·乔丹、比尔·拉塞尔。点开他们的维基百科页面翻看，履历那一栏只能用光鲜来形容。豪华的个人数据，出色的带队战绩，各种个人荣誉都不缺。追求他们愿意开出全额奖学金的 NCAA 一级联赛球队一大把，但这样的待遇怀特没有。他的履历一栏只能用评级描述，别说几星高中生了，他的履历页面连高中生涯数据都缺失。怀特说，他研究最多的 NBA 球员是利拉德和麦克勒姆，不是因为他们的打法，而是因为他们的履历。同样是高中时代身材矮小消瘦，同样是高中毕业没收到几份奖学金，怀特其实比利拉德、麦克勒姆以及范弗利特更惨。在2012年的高中毕业典礼上，当怀特说出自己想去 NBA 打球时，引起了同学们的哄堂大笑。高中毕业时，他的身高只有1.80米，他顶着双能卫的标签，可打控卫，传球能力不够，打分位身材明显太矮，几乎所有人都不看好怀特。利拉德、麦克勒姆和范弗利特至少还收到了 NCAA 一级联赛球队开出的奖学金，范弗利特更是被多支球队争抢，可没有任何球队给怀特开出奖学金。但怀特的父亲一直鼓励怀特，给无数的高校寄去怀特打球的录像带，可其中大多数都是没有回应的。在被第24家学校拒绝之后，科罗拉多大学春季分校给怀特发出了邀请函，但这是一所烹饪学校，而且这所学校从来没有出过1名 NBA 球员。即使怀特在球队中的表现极佳，这个烹饪学校仍没有资格参加 NCAA 一级联赛，因此怀特只能参加2级联赛，在2级联赛中磨练自己的球技。大一赛季，怀特只能拿着数量不多的时速补贴，边读书边打球。在 NCAA 2级联赛，怀特没遇到什么挑战，只是默默努力提升自己的球技。在怀特的学长们都去了后厨之后，怀特依旧在球场上等待一个机会。后来怀特的身高猛地蹿升至193公分，臂展也达到了202公分，身体上的劣势终于不再有了。3年时间，他一共拿下1912分，343次助攻。大3赛季，场均轰下25.8分，7.3个篮板和5.2次助攻。为了追求更高级别的挑战，在球队的运作之下，怀特转学前往了 NCAA 一级联赛球队科罗拉多大学。按照规定，转学后怀特需要蹲1年球监。这1年时间，怀特泡在健身房疯狂提升力量。终于在2016至17赛季，怀特得以在 NCAA 一级联赛展现自己的天赋，场均轰下18.1分，4.1个篮板，4.4次助攻。他入选了 PAC 12赛区最佳阵容1队和最佳防守阵容。该赛季，怀特3分命中率接近 40%， 得分效率极高。他的挡拆每回合得分碾压球哥布尔、德阿隆·福克斯、丹尼斯·史密斯这些后来的乐透秀。作为后卫，怀特34场比赛送出49次助攻，他的助攻率跟阿德巴约持平。2017年，怀特参加 NBA 联赛试训，60个球员中只有3个人高中毕业时没有进入 NCAA 一级联赛球队，怀特是其中之一。当时的怀特还欠着科罗拉多大学科罗拉多斯普林斯分校的助学贷款没还完。我从来没看过他打球，我甚至从来不知道他存在于这个世界上，我都不知道他在地球上。
波波维奇说。波波维奇没注意过怀特不要紧，马刺管理层注意到，这就够了。2017年选秀大会，马刺用29号签摘下怀特。本华莱士之后，怀特是第一个通过 NCAA 2级联赛起步并最终进入 NBA 的球员，而怀特恰恰是波波维奇最喜欢的球员类型，性格坚毅又踏实勤奋。怀特被马刺选中后，和所有进入马刺培养体系的新秀球员一样，来到了马刺发展联盟的附属球队奥斯汀马刺队。2018年4月10日，他带领奥斯汀马刺队夺得发展联盟总冠军。仅仅过去了48小时后，他火速赶往旧金山，准备帮助圣安东尼奥马刺在季后赛首轮迎战金州勇士。他学得特别快，波波维奇如此形容怀特，他的一些变化让我们十分惊喜。对于德里克来说，他坚信自己是属于 NBA 的，这比什么都重要。现在我们拥有了一个十分全面的球员，相信他将在 NBA 拥有一个很不错的职业生涯。机会往往会留给做好准备的人。随着球队老将帕克离队，赛季初球队培养核心莫里重伤赛季报销，怀特被波波维奇扶正成为首发。怀特的表现也证明了他自己的确是一个合格的首发控卫，但是距离出色的控卫还有一些距离。例行赛场均贡献 9.9 分、3.7 篮板、3.9 助攻，中规中矩的表现并没有让人记住他。不过偶有闪光还是让球迷看到了他的潜力，并帮助球队杀入季后赛。而在季后赛的舞台上，怀特大放异彩。首轮面对丹佛金块队，第3场怀特如同天神下凡，全场21投15中，砍下36分、5篮板、5助攻。正是怀特的出色表现，帮助马刺从被反超到扳回比分，再到拿下胜利。虽然最终马刺首轮不敌金块，被淘汰出局，但2年级新秀怀特在这轮系列赛中场均贡献 15.1 分，给予了马刺队新的希望。于是从菜鸟赛季鲜有出场时间到成为马刺后场关键一员，怀特只用了3年。2019至20赛季，怀特场均打不到25分钟，拿下 11.3 分、3.5次助攻。他的每36分钟数据达到 16.4 分、5.2个助攻、1.3次助攻，其3分命中率为 36.6%， 真实命中率 59.3%。怀特凭借出色的表现，让马刺于2020年为他送上了一份4年7000万美元的提前续约合同。怀特也想成为马刺的新帕克、新吉诺比利，但命运是诡异的，很多时候更是强大的。他傲慢地替怀特划定生命的轨迹，推着怀特不由自主地往前走。2022年2月10日，怀特被交易了，不是怀特不优秀，只是因为他的生涯曲线与马刺发展曲线不一致。怀特在大学待了5年时间，进入 NBA 时已经23岁。本赛季27岁的怀特在重建中的马刺已经是老将，于是他被交易至塞尔提克，也成为了绿军阵容里的关键拼图。怀特说，他根本没想到自己会被交易，但他不会怪波波维奇，相反，他会永远感谢波波维奇，是波波维奇选中了他，培养了他，给他注入了信心。从情感的角度，怀特被马刺送走是种遗憾，但从双方利益的角度，这是一笔对双方都有利的交易。马刺收获了更多重建筹码，怀特加盟了一支有实力争冠的强队。怀特加入塞尔提克后，经历了很长时间挣扎期。例行赛，他的投篮命中率跌到 40.9%， 三分球命中率只有 30.6%。季后赛，怀特投篮命中率仅为 39.4%， 三分命中率只有 31.8%。怀特做了很多工作，但糟糕的投射表现掩盖了其价值，他也被誉为新一代球盲鉴定器。好在塞尔提克是一个包容的大家庭，无论怀特表现多糟糕，从教练组到球员始终相信怀特。罗伯特·威廉姆斯和斯马特不断鼓励怀特做自己，怀特也用自己季后赛的强硬表现做出了回应。除去防守端的韧性和狠劲，迎来孩子降生后的怀特更是激发了进攻端的潜力，找回了一度丢失的三分手感。于是从东部决赛第6场开始，怀特爆发。第6场，怀特3分7投4中，抢七则是3投2中。总决赛第1场，怀特3分8投5中。从烹饪学校到总决赛的舞台，怀特的故事是小人物的故事，是一个关于梦想的绝佳的励志剧本。怀特正有机会像本华莱士一样成为预感。他挂断电话后立即打给了女友汉娜，波波要来我房间了，我不知道会是什么事情。怀特的直觉很快得到了验证，波维奇告诉他被交易到了塞尔提克队。怀特承认他对这个消息感到非常震惊，这已经是他的第5个 NBA 赛季，而且他刚刚签下了一份为期5年、价值7000万美元的续约合同。
在交易发生之前，他的表现正逐渐达到职业生涯的新高度。即将面对的种种变化让怀特措手不及。汉娜已怀孕30周，他必须尽快安排生活，并为他找到一个新的医生。与此同时，他心中也开始怀疑他们为什么要放弃他。这个时刻重新点燃了他心中的怀疑之火。这是一颗怀特在整个篮球生涯中一直努力压制的种子。早在学生时代，他就习惯了与怀疑为伴。与许多你听过的球星故事不同，儿时的怀特从未真正想过要打进 NBA。这个出生并成长于科罗拉多州帕克市的少年，只是单纯的喜欢篮球而已。怀特并非没有梦想，但现实存在阻碍。以篮球运动员的衡量标准，他的身材太过瘦小，虽然身手灵活，运动能力也不错，极度的热爱和大量的时间投入让他练就了一身出色的球技，但发育迟缓使得他即使在高中校队也不是关键人物。怀特的高中教练马库斯·梅森曾向至少50到60位他认识的大学教练推荐过怀特，告诉他怀特足够有天赋，只是需要更多时间成长。但大多数大学球队都有赢在当下的压力，不愿意在一个孩子身上冒险，投入4-5年的时间周期，于是怀特最终只能选择到 NCAA 的2级联盟打球。科罗拉多大学斯普林斯分校，简称 UCCL 的烹饪课程素有盛名，但在大学篮球圈他们根本不入流，历史上从未培养出过任何一名 NBA 球员。然而即使是这样一所学校，也只愿意为德里克·怀特提供$3000的奖学金。考虑到学费高达$2万，怀特相当于在自己身上下注，他必须先申请学生贷款，然后通过努力达到球队的要求，才有机会在大二时获得全额奖学金。事实上，这$3000的奖学金还是 UCCS 主教练杰夫·卡尔夫努力的结果。卡尔夫对怀特的全面身手和篮球智商印象深刻，但也认为当时怀特还未做好大学篮球的准备，因为他虽然已经年近18岁，但身高却还不满6尺。卡尔夫选择让怀特以陪练员的身份开始大学生涯，并希望他的身体发育能像他的父亲一样虽迟但到。卡尔夫原本计划让怀特在整个大一赛季都能身披红衫陪练队，但一系列的意外缩短了这个进程。根据卡尔夫后来接受采访时的描述，球队当时遭遇了一些伤病和学术问题。与此同时，怀特却在训练赛里表现出色，迅速脱颖而出。于是怀特不仅提前转正，还迅速成为了球队的先发后卫。怀特很快证明了这是一个正确的决定，他在大一赛季场均得到16.9分，并当选洛基山运动协会年度最佳新生。最重要的是，怀特的身高也开始猛涨，短短2年多时间里，他从刚入学时的6尺窜到了6尺4，再加上在力量房里挥汗如雨，到大3赛季时，怀特已经判若两人，成为了一名场均25.8分、7.4个篮板、5.2次助攻、2.1次盖帽的超级明星。这位 Plus 版的怀特不仅率队打进了2级联盟的全国锦标赛，还连续第2年入选 NCAA 2级联盟最佳阵容。从曾经的无人问津到被各方观察和追捧，怀特的成长令人瞩目。卡尔夫清楚他需要登上更高的舞台了。卡尔夫还记得怀特亲口告诉他决定转学到科罗拉多大学时的场景。怀特的眼神中带着愧疚，看上去坐立不安，但卡尔夫完全理解怀特，因为这是必要的，只有如此他才能打进 NBA。我想登上 PAC-12 最高水准的舞台，为家乡的州立大学效力。我想挑战我自己，怀特说道。因为 NCAA 的转学规则，怀特在进入科罗拉多大学后做了1年球监。他利用这段时间继续磨练身体和球技，尤其是在防守端投入了更多的精力。所有的一切都收到了回报。怀特在大4赛季场均得到18.1分、4.1个篮板和4.4次助攻。出色的表现不仅让他入选了 PAC-12 赛区双一阵，还巩固了他的选秀前景。在2017年的 NBA 选秀大会上，他在首轮第29顺位被马刺选中，正式成为了一名职业球员。每个人都希望越快越好，但现实是大家进入 NBA 的过程各有不相同。科罗拉多大学主教练泰德·博伊尔说，德里克·怀特用他自己的方式打进了 NBA。进入 NBA 的第1年，怀特大部分时间都在发展联盟度过，这不禁让他再次怀疑自己是否足够优秀，能否适应这个全新的世界。一开始，我觉得他对自己是否属于 NBA 不是非常自信。多年后，波波维奇在谈到怀特的第一印象时这样描述道，但怀特没有因为这一点点的自我怀疑而放弃努力，而是用相反的方式努力将其化解。怀特作为头号得分手，带领奥斯汀马刺赢得了发展联盟的冠军。这段经历不仅让他完
完成了从学生到职业球员的过渡，也帮助他进一步树立了信心。怀特的努力和坚持最终让他在 NBA 赛场上站稳了脚跟，逐步展示出自己的潜力和价值。要相信你属于这里。怀特对于波波维奇的这句话一直铭记于心，但波波维奇这样说也不全是为了鼓励怀特，他看到了怀特身上的闪光点，认为当时的怀特还没有真正了解自己，也因此显得过度恭顺。几年后，怀特一步一个脚印前进，用努力回馈了恩师的信任，但也正因如此，对于交易的现实，他更加缺乏心理准备。事实上，尽管2022年交易截止日前，马刺高层已经有了重建的想法，但送走怀特依然是个艰难的决定。毫因为怀特是当时马刺队内最受欢迎的球员之一，从高层到教练组再到球员以及所有圣城球迷，几乎没人不喜欢他。他能力全面，个性无私，而且愿意通过努力修补任何自身缺陷，这几乎就是马刺文化中的完美典范。即使重建，他也会成为年轻人的榜样。所以，当截止日前，其他球队总经理接连来电询问得到怀特的可能性时，马刺不肯轻易放手。传中有许多球队愿意送出一支首轮签加一支二轮签换取怀特，但遭到了拒绝。直到塞尔提克找上门来，彼时的绿衫军在菜鸟教练艾米乌杜卡的带领下，战绩刚刚超过 50%， 距离他们的理想状态还差得很远。乌杜卡希望打造一支防守铁军，而他和他的首席助教威尔哈迪，现在的爵士主帅，都是马刺旧部，因此比其他大多数人更了解怀特的能力，知道他能带来些什么。除此之外，塞尔蒂克的几名核心球员，包括塔图姆、布朗和斯马特，都曾在2019年男篮世界杯期间与怀特做过队友，在此期间对他留下了深刻印象。所有这些因素将怀特推到了绿军目标清单的最前列。截至日前的最后48小时，塞尔蒂克提出了一个让马刺难以拒绝的报价：一支2022年的首轮签和一个2028年只有第一顺位保护的首轮互换权。这个互换权的微妙之处在于，在2028年之前，塔图姆和布朗都要经历至少一次自由市场，而马刺将有足够的时间找到新的核心，完成这一轮重建。这意味着塞尔蒂克要承担一定的风险，相反，马刺则有机可乘。马刺同意了这笔交易，同时得到了约什、理查德森和罗密欧·朗福德。理查德森后续转手又为他们换来了4支次轮签。怀特的交易大幅加速了马刺的重建进程，他们随后送走了德章泰·穆雷，彻底摆烂，加上一点点的运气，让他们最终收获了梦寐以求的维克多·文班亚马。对于怀特来说，尽管有诸多不舍，这笔交易也从客观上帮助他完成了职业生涯的又一次重要进阶。怀特被波波维奇召见时，马刺刚刚打完连续8场客场之旅中的1场，但怀特没做任何停留，连夜就坐上了飞往波士顿的班机。飞机上平复了心情的他盯着窗外，告诉自己必须充分把握好这次机会。事实证明，怀特正是塞尔蒂克想要寻找的完美拼图。季中交易并不总是成功，但引进怀特却产生了立竿见影的效果。截止日后，塞尔蒂克迅速实现战绩反弹，一路逆袭，出人意料地杀进了 NBA 总决赛。据统计，在得到怀特前，绿军31胜25负，胜率只有 55.4%， 而得到怀特后，他们打出了20胜6负的表现，胜率接近 77%。接下来的2个赛季，塞尔蒂克又分别取得了57胜和64胜，一次排名联盟第2，一次拿下常规赛冠军。长期以来，怀特一直都是各种高阶数据的宠儿，这既说明了他的能力，也反映出他愿为胜利做出任何不易察觉的小事的态度。不管首发还是替补，我的态度，我的努力都必须保持不变，其他的一切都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之上的，这就是篮球。怀特说道。2022年总决赛先赢后输，败给勇士，是所有绿军成员的痛，怀特也不例外。这让他加倍努力，在一切可能的细节之处提升自己。他会在训练或比赛结束后回到家，和汉娜争夺电视，继续研究录像，饿着肚子一看就是2-3场。怀特不仅关注其他球员成功的原因，更关注他们身上存在的弱点。作为一名运动天赋不算突出的球员，他能连续2年入选年度防守阵容，很大一部分原因就在于此。与此同时，教练和队友们的鼓励也让怀特在进攻端进一步释放了自己。今年季后赛首轮打热火，他成了全队表现最好的人，场均轰下 22.4 分，3项命中率分别高达 57.7% 和 47.7% 和 90%。有统计显示， NBA 季后赛历史上此前仅有5名球员在一轮系列赛中至少5场以50、45、90的命中率至少拿到20分，分别是哈登、杜兰特、欧文、阿兰、休斯顿和拜伦。怀特的火热表现后来又持续上演，第2轮打骑士，他第1场就在3分线外12投7中，射下25分，让 TD 花园球馆内回荡起专属于他的颂歌。
东区决赛对阵步行者，他场均贡献 16.8 分、4.8 个篮板、6.5次助攻的同时，还能完成2次抢断和 2.3次封盖，正8的正负值仅次于塔图姆。现在塞尔蒂克已经在主场捧起了球队等待16年的奥布莱恩金杯，这背后离不开怀特的努力，他和霍勒迪联手铸就的后场防线让欧文打出职业生涯最糟糕的3场季后赛比赛。除此之外，若不是他在 J2 最后时刻对 PJ 华盛顿的那记追身封盖，或者在 G3 外线9投4中的3分火力，如今的局面私生子数量成谜。总而言之 ，NBA 盛产着花花公子，而有一些球星则非常低调，成为联盟里的一股清流。这里面有我们熟知的模范丈夫詹姆斯、库里，除此之外，安东尼·戴维斯也是其中的代表人物。很多人都见识过浓眉的实力，而对于他的场外生活了解的少之又少。这不光是由于他隐私保护得好，更因为自己从不沾花惹草，只爱游戏和老婆就是他的真实写照。今天这部影片，阿斌就带大家走进这位内线巨兽的情感世界。2月份的一场常规赛，湖人逆转击败爵士，但在战胜强队之后，紫金军团却笑不起来，因为他们付出了很大的损失。那就是戴维斯在第2节受伤离场之后公布的核磁共振检查报告显示，浓眉是遭遇中足扭伤，将在4周后重新评估。这对于湖人的打击有点大，戴维斯这才复出没多久，居然再次受伤，且又要缺席一段时间，感觉季后赛真的要无了。浓眉玻璃人的属性，想必大家都有所了解，这使得湖人球迷很是怀念他加盟的首个赛季。那时的戴维斯出任湖人版死亡五小的中锋位置，在场上予取予求，季后赛更是所向披靡。西部决赛绝杀约基奇的金块，总决赛打的阿德巴约毫无还手之力，最终帮助湖人时隔10年再夺总冠军。就当所有人认为这会是戴维斯腾飞的起点时，他却戛然而止。近2个赛季的状态低迷，主要是受伤病影响，打打停停。不过好在浓眉不会像别的球星一样，在养伤期间还寻花问柳，惹是生非。或许这也是为什么他会对霍华德态度不好的原因之一，因为从骨子里看，他们就是2种人。对比频繁的伤病史，浓眉的感情履历就要简单得多。在去年夏季的很多时间里，我们都能看到湖人官方晒出队员们挥汗如雨的训练照。细心的球迷一定看出一点端倪，戴维斯哪里去了？打一个暑假的游戏吗？其实不是的，当时的戴维斯正在为自己的婚姻大事忙里忙外。等等，话说浓眉啥时候谈的恋爱？咋一点消息都没有放出来呢？不知情的球迷一直以为戴维斯和杜兰特一样都是 NBA 单身超巨，这幸福来得太突然了吧。戴维斯的婚礼现场很快就被网友们曝光到了网上，其照片也大多来自嘉宾朋友的手笔。詹姆斯和威少们上演了古惑仔的墨镜照，考辛斯和大学恩师则为浓眉化身歌王，新郎新娘这对新人则是深情对唱，托付余生。戴维斯更是单膝下跪一展歌喉。当天到场的嘉宾不仅有戴维斯的队友，还有球队管理层、魔术师和佩林塔，以及流行天后阿黛尔，可见浓眉的人缘还是非常好的。但比起大家熟悉的这些人物，网上关注的焦点是新娘何许人也。实际上，戴维斯的妻子马兰并非是一位身份显赫的明星人物，而是一名平凡的服务生，其工作单位是美国的连锁餐厅 Hooters。在2016年，戴维斯去 Hooters 吃东西的时候，这个浓眉大眼的家伙一下子就注意到了马兰。可能是后者的个人魅力吸引到他了。虽然是一个服务生，但是马兰有着很优雅的气质，身材也是很丰满，流淌着一股贵妇人的神韵，给人一种出身不凡的感觉。但是马兰真的只是一个普通人，他没有资深的背景，也没有复杂的交际圈。由于他和戴维斯身份悬殊，刚认识的时候，马兰是有些敬而远之的。他也知道很多 NBA 球星都是花花公子，潜心烈焰，所以一开始马兰并没有感情上的想法。但戴维斯的真诚逐渐打动了他。据了解，那时有一位名叫卡利的维密超模示爱戴维斯，对方身材非常火辣，走到哪里都能够吸引巨大的关注，可终究还是没有和戴维斯走到一起。对于戴维斯的选择，阿宾是表示赞同的。卡利虽然条件出众，但是明星模特的圈子却过于复杂，里面牵扯了太多的东西，就像一个潘多拉魔盒。许多球星都是因为娶了明星模特后竞技状态大幅度下滑，而马兰的社交圈显然简单得多，而且她有诸多贤妻良母的特征，经济独立、温柔体贴、单纯善良，这样的女孩子能够让戴维斯更加专注篮球事业。瞅准目标，主动出击。
在戴维斯的积极追求下，马兰还是沦陷了。自从两人在一起之后，浓眉从未有过绯闻，可以说是居家好男人。他对感情非常专一，而马兰也爱着这个能给他小鸟依人感觉的大汉。要知道，马兰的身高也有178公分，但戴维斯却能轻松将其抱起，这种体验真是太好了。低调的他们在2017年11月生下一女，取名娜拉。没想到吧，这个浓眉大眼的家伙居然把地下工作干得这么出色。就这样，场上的超级内线在场下偷偷摸摸地做起了超级奶爸。戴维斯不会像其他球员一样在社交媒体上频繁地秀恩爱，而且就连妻子的社交账号也是私密状态。因为真正的爱从来不是做给别人看，而是想方设法要把最好的给到另一半。在戴维斯刚转投湖人时，二人一起在洛杉矶找房子。那个时候的浓眉认为房子里面必须要有庭院、桑拿房、游泳池和花园，但实际上他已经和马兰有了一个十分豪华的住宅，那里也有健身房和篮球场。对此，马兰抱怨戴维斯要求太多。那个时候他们还未结婚。最后在经纪人的介绍下，浓眉租下一套价值1400万美元的豪宅。虽然没有高调宣布自己的妻子女儿，但是在生活方面，浓眉希望能给对方最好的。毕竟对于他来说，家里只要配一个游戏机房就够了。浓眉对待婚姻家庭这么低调，一是性格使然，二是和过往经历有关。此前他谈过2场恋爱，2013年他与一对双胞胎姐妹中的妹妹交往，后来和平分手，但对方随后与西蒙斯热恋。就是那个在3分线上唯唯诺诺的家伙，这让外界以为浓眉被甩了。还有一段就更加劲爆了，女方身形和戴维斯差不多，只比浓眉矮了2公分，在篮球场上统治力更强。她就是外号女魔兽的布兰妮·格里纳。格里纳可谓 bug 级选手，别看她是一个女球员，可无论是篮球天赋还是身体条件，都丝毫不亚于正规 NBA 球员。身高206公分的她，体重接近200斤，轻轻松松就能完成扣篮，在女篮赛场上比澳洲大妞坎贝奇更加具有威慑力，以至于有很多人认为格里纳将会成为世界篮球历史上第一个登陆 NBA 的女性。虽然她最终没能进入 NBA， 但毫无悬念地成为了2013年 WNBA 状元秀。职业生涯中各大篮球荣誉拿到手软。在2015年的时候，戴维斯和比他大3岁的格里纳交往过一段时间，在两人相处过程中发现了很多的共同点，他们甚至可以穿同样大小的衣服和鞋子。阿宾心想，他们要是生个孩子，那身体天赋得恐怖成什么样。不过这只能在平行时空发生了，因为他们还有另一个共同点，那就是性取向。后来格里纳宣布出柜，并与 WNBA 球员格洛里·约翰逊在一起，甚至结婚，但最终草草收场，够雷人的吧？浓眉对此估计是不堪回首。而前不久，格里纳因携带违禁品被俄罗斯海关抓获。按照当地相关的法律法规，一旦罪名坐实，那么浓眉的这位前女友日子将不会好过。所以说，保持头脑清醒是多么重要。戴维斯娶到如今的妻子，无疑是正确的选择。各位看官在找对象的时候，也要擦亮眼睛。喜欢本频道，欢迎点赞、评论、加订阅。我是阿斌，我们下期再见。